再來看高雄左營一台公車，一到暗時呢，佇半路咧駛，結果這車頂兩塊玻璃煞熊攏破去，加在是無人着傷。警方發現這車路頂頭呢是有石頭的，調監視器才知影講，原來是一個查甫人，伊摕石頭來鉗破公車的玻璃。這警方昨下晡已經順利抓人上班。公車頂懸熊蹦一聲，兩邊的玻璃攏破，乘客也驚一個趕緊徛起來看。初六暗時，高雄左營這台公車駛佇咧車路頂懸，當咧擋紅燈，煞無張無離，玻璃破去。現在凶手抓到啊，就是伊33過世紀的查甫人，對路邊行出來，開始四界順來順去，轎落來抾到要挨石頭了後，就走去牽公車。警方表示，嫌犯真干巧，犯案了後徛都歹要人講，佫用衫啊甲車牌紮起來。經調查，疑姓男子涉嫌持石頭丟擲停等紅燈之客運公車，造成兩側車窗玻璃破裂，所幸車內4人均未受傷。警方經採證、調閱監視器及訪查後，鎖定疑姓男子涉案，發現其犯案後騎乘機車逃逸，並以衣物遮蔽車牌，規避查緝。警方擴大調閱監視器畫面，才順線抓到姓疑的查甫人。警方表示，嫌犯甲姓王的公車司機，也有車頂的3名乘客攏無熟悉。問伊犯案的目的，竟然講是因為壓力大，想要小偷情緒，才會抾石頭去牽公車。這款講法甲做怪實在不可取，已經依法甲人移送橋頭地檢署偵辦。警方於6月7日13時許將疑男拘提到案。全案依刑法第183條公共危險罪及第354條毀損罪移送偵辦。公車玻璃熊破去，加在車頂的司機甲乘客攏無受傷。離世紀的嫌犯佇咧檢察官審問了後，是入領3萬塊交保候團。記者柯卡祖、邱朝陽、高雄場報道。